头里不舒服，头里不舒服，我这个时候看到又来了一个影子啊，前面我们看到飞碟是，看到影子是垂直向地面，如果地球上看过去吧，垂直，垂直的，垂直，到地面上，现在来一个飞碟，好像是这样，这样平着啊，这样过来，来一个飞碟，不是来一个，不是飞碟，是那个叫来陨石啊，来了一个陨石，感觉这种，飞过来的陨石呢，又垂直往下的撞到一个洞里面啊，那个那现在我看到那现在看到一个水平方向啊，我地球一下啊，不然的话。不好描述是水平还垂直啊，像这样垂直方向啊，昨前面看的像是垂直方向啊，现在看到那个像水平方向啊，水平方向啊，水平方向啊。就像织布一样啊，织布的是有垂直方向，有水平方向，垂直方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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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水平方向。我们继续看啊，像织布一样，垂直方向来一个，水平方向来一个交叉到啊，再来一个垂直方向来一个，水平方向来一个，再来一个是。垂直方向来一个，水平方向来一个，这个好像是在那个，如果我们要建筑一个什么东西啊，为了要稳固件的话，里边放了钢筋呢，有点像啊，来了一个钢筋，横过来一个钢筋，再来一个钢筋，再来一个钢筋，然后把那个建筑材料或者介质就放在上面，这个好像是在扩大地球的直径，有点像。有点像扩大地球的直径，以后这个地面会升高一点啊，慢慢升上去啊，这样地球的直径就会变粗啊，好像是做这个事情啊，那个影子就是像一根绳子或者带线或者钢筋，类似这样的做框架啊，做框架，现在我感觉到的就，这么回事啊，现在像做框架似的。做框架，做框架，做框架。钻进来是钻到洞里面，好像那个地球上做好了洞，然后钻进去了啊，然后也是从另外一头出去，就是这样的话，就是那个，因为我们临拍的时候发现那个地球不结实嘛，好像要么加固里边的，在外面的再搞结实的啊，好像是在那改造地球，正在改造地球，穿过地球，先把里边的搞结实，然后外面再增加啊，都要结实一点啊。好啊，知道了，知道了啊，再见啊，再见。